上午5时许，中国海军西湖舰、俄罗斯海军别洛乌索夫号救生船率先离港。随后，中方绍兴舰、乌鲁木齐舰、俄方特里布茨海军上将号大型反潜舰、响亮号轻型护卫舰、千岛湖舰等依次驶离码头。中俄海军舰艇组成混合编队驶向任务海域，双方舰艇建立通信链路，相互通报海区水文气象、海空情况等信息要素。此前，我们中俄双方混编组成联合指挥部，依据演习计划和演练方案组织了图上推演，对组织形式、兵力协同等问题进行了深入探讨，并修订完善演练科目方案和安全预案。同时，围绕水下攻防、远潜救生等相关课题，开展了专业交流。按照演习方案，中俄海上舰艇编队将举行为期3天的海上演练。演练内容包括远潜救生、联合反潜、防空反导、对海作战等多个科目演练，并开展实际使用武器训练，检验前期联合筹划期间方案计划研讨成果。交流会上，来自中俄双方的海洋救援组织、研究机构等专家学者，围绕远潜救生体系建设与发展等内容进行深入探讨，并针对下一步演练组织了细致磋商。通过现场演示、技术探讨和案例分析，拓展了双方远潜救生交流的深度和广度，加深了中俄海军彼此间的了解和友谊。通过这次研讨，我们与俄军技术人员进行了专业交流，双方相互学习借鉴远潜救生技术经验，并就下一步演练细节进行沟通。交流期间，俄罗斯方面技术人员参观了我方远潜救生船西湖船的深潜救生艇等设备和场所。此前，中方专业交流人员也赴俄罗斯别洛乌索夫号救生船参观，双方代表讨论了海上远潜演练计划，围绕演习时间及区域、演习程序、安全措施等方面开展了细致的磋商交流，确保双方后续演习任务顺利开展。编队令我舰加强对空、对海侦观察警戒，做好对空抗击准备。当地时间8月3号下午，中俄舰艇混合编队刚刚抵达训练海域，就接到联合防空作战任务，各舰密切协同，迅速组成战斗队形，展开对海空目标搜索。发现不明空中目标，方位328。编队指挥舰绍兴舰率先发现不明空中目标，通报各舰，双方兵力迅速建立联合防御体系。好，看我，看我！一波未平，一波又起，联合防空演练刚刚结束，对海射击科目随即展开。反击363勾 P 同步指示对海，同步指对海，同步指对海，快放4发！紧张的训练中，中俄舰艇编队不仅要完成多个预定科目，还要随时应对突发的导调情况。战斗是没有固定的时间和地点的，锚地也并不安全，需要我们更加大防范力度，比如防蛙人袭扰、防小艇偷袭。这2天在与俄军的交流中，我们也学到了不少的经验。直升机请示开车。同意。在联合反潜演练中，中俄双方舰载直升机与水面舰艇密切协同，搜寻前行深海的目标。自转入海上演练阶段以来，联合导演部连续导调演习情节，下达作战任务，联合战役指挥部高效运转、快速决策，指挥编队各舰发挥作战优长，建立作战体系，顺利完成了包括联合防空、联合反舰、联合反潜、锚地防御等多个科目的演练，进一步检验和提升了双方联合作战能力水平。安奇费罗夫海军上校曾多次参加中俄海上联合系列演习，是中国海军的老朋友。对于此次联演的主题，安奇费罗夫海军上校认为，联合维护战略通道安全是中俄双方延续多年的传统主题，而联合应对西太安全威胁，是为了让西太周边国家知道，有中俄这样一支力量在海上开展演习、巡航等活动，能够为他们提供更多的帮助。我们两国不仅仅是在西太地区开展这样的合作，在整个世界范围内，我们两国的军事力量都有相互协作。随着历年演习的逐步深入，
联合导演部、联合指挥部成了海上联合系列演习加强沟通协作的重要桥梁，共同参观武器平台，开展专业研讨，修订完善方案计划，指挥海上兵力协同作战。在这段时间，我和中方的一些舰艇长、编队指挥员有了很多接触，加深了彼此了解，对于任务熟悉程度也增加了。我们需要的就是两国之间的指挥层面能够有着相互理解，达成一致，这样我们就一定会取得成功。青年官兵是军队发展的未来。此次演习，双方参演官兵中也有不少年轻官兵。为了让他们更快担起联合演习中的重要岗位责任，安琪费罗夫海军上校希望未来能够举办各个层次的演习活动，让双方海军青年官兵之间的交流更加深入。现在，年轻的一代正在成长，新的一代来到新的岗位上，这种交流循环的速度是很快的。为了让他们快速成长，我们就要加深彼此了解，让他们更快、更好地发挥作用。我们两国是真诚的朋友，相互之间是彼此亲密的伙伴。抵达预定地域，侦察分队运用无人机、雷达和气象观测器材，将战场情况回传至指挥所。指挥员迅速研判目标信息，并根据一体化指挥平台下发打击指令。指挥榴弹炮分队对目标阵地进行首轮火力打击。我们在规定时间内捕捉临近目标，测算射击组员，不断根据气象条件的变化来进行射击修正。这对我们侦察分队和战炮班的密切配合提出了更高的要求。完成首轮火力打击过后，炮阵地突遭敌无人机侦测，各炮转移至预备阵地。火箭炮分队立即填补火力空缺，成功完成打击任务。我们深入探索炮兵分队多炮种组合、多弹种复合的作战体系，不断优化炮兵部队指挥通联、力量编组、火力运用等模式，有效提升了炮兵分队精确打击能力。赤壁蛙泳是水域技能训练的基础科目，也是侦察兵后续进行武装泅渡训练的基础。此次训练采取循序渐进、过关升级的方式展开，先浅水区后深水区，先近岸游后横渡水库。所有人员踩水。在掌握赤壁蛙泳的基础上，官兵还要掌握水中自救互救技能。自救互救训练是让大家掌握危急时保存自己的方法，同时及时安全地帮助他人。只有将基本功练扎实了，水上安全才有保障，作战时才能适应复杂多变的水上环境。下水！武装泅渡是侦察兵的必修科目，官兵需要背负近20斤的武器装备，从湖中间往岸上游泳。长距离的泅渡不仅是对体能的检验，更是对意志力的考验。在进行武装泅渡时，装备沉重，水下阻力大，极耗体能。我们采取交替开浪策略进行泅渡，这样既检验单兵常用能力，又强化团队协作精神，有效提升整体作战效能。乘舟射击通常用于突击上岸和水上撤离时，对岸上目标实施火力压制。因为受到浪涌和风速等因素影响，官兵必须克服舟艇产生的不规则晃动，再抓住时机果断击发。我利用舟体本身晃动的规律，将准心预先控制在目标区域附近。待舟体随波浪起伏，瞄准点晃动到目标位置时，果断击发，就能确保命中。这次水域技能训练还根据水况和作战需要，组织开展了水中射击、皮划艇射击等训练，有效提升官兵的单兵作战技能和小组协同能力。此次训练，我们科学视训，严密组训，通过加强针对性训练，实现将弱的练强，会的练精。全面锤炼部队在陌生环境下遂行多样化任务的能力。晋元决心殉国，誓不轻易撤退，亦不做片刻偷生之计。在晋元未死之前，必向倭寇索取相当代价。这是1937年10月，谢晋元在4行仓库写下的抗战遗言。谢晋元1905年出生于广东梅州蕉岭县。20岁时，他弃笔从戎，进入黄埔军校4期就读。毕业后随军北伐，英勇善战，屡立战功。1937年7月，
全民族抗战爆发，日军攻占平津后，开始向上海增兵，70万中国军队从多地向上海集结。谢晋元随部队从无锡开赴上海迎敌。1937年8月，淞沪会战打响，谢晋元任国民革命军88师第524团团副。88师率先向日军发起进攻，经过2个多月苦战，中国军队毙伤日军4万多人，极大地鼓舞了中国人民的抗日热情。随着战局发展，中国守军陷入腹背受敌的困境，准备向西撤退。1937年10月26日，谢晋元临危受命，率领420多名官兵坚守上海，牵制日军。除了掩护主力部队转移，还要掩护工厂内迁，为工厂内迁赢得时间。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国际意图，就是为了引起英美法等国际社会对中国抗战的关注，向他们表明中国政府坚持抗战的决心。这座建筑就是四行仓库，是几家银行用来堆放货物的地方。作为当时苏州河北岸规模较大、结构坚固的仓储建筑，它成了中国守军在上海的最后一块阵地。1937年10月26日深夜，谢晋元率部连夜进驻四行仓库。此时之前参战的官兵伤亡很大，队伍中多是新补充的、作战经验不足的年轻士兵。他接受的命令就是固守待命，其实就是没有命令你是不能撤的。通过跟战士的一个交流，我们称为一个决死动员，把作战命令传达给官兵，也向官兵传达与阵地共存亡的那个决心与信心。在谢晋元的组织下，各连排利用仓库里的物资和沙包修筑防御工事。10月27日凌晨，日军出动火炮、战车向四行仓库猛烈进攻。面对多出10几倍的日军兵力，谢晋元指挥守军奋勇抗击，打退敌人多次进攻。孤军奋战，视死如归。谢晋元率先立下遗嘱，于一枪一弹决与倭寇周旋到底。在他的感召下，官兵们纷纷写下遗书，表示是与四行仓库共存亡。已经连续几天不眠不休的谢晋元与800壮士气势高昂，英勇抗击，血战4天4夜，共毙伤敌200多人。这是外国记者当时拍到的一段珍贵影像。苏州河南岸挤得水泄不通，目睹四行孤军浴血抗击日军，上海市民激动得热泪盈眶。原来认为中国军队撤退了，中国军队打败了，非常的沮丧，非常的悲伤。很多老百姓突然之间发现，在苏州河的北岸，在四行仓库还有这么一支部队在跟日军作战。很多老百姓应该说是非常的鼓舞。当有外国记者问中国守军有多少人时，为迷惑敌人也是自壮声势。谢晋元答复800人。从此800壮士孤军奋战的英勇事迹迅速传遍中国，震撼了全世界。10月30日晚，谢晋元受命撤退。当他率部撤退至公共租界，老百姓夹道欢呼，迎接英雄归来。迫于日方压力，公共租界当局将800壮士软禁起来。在被困的4年里，谢晋元时刻不忘重回战场杀敌。他带领战士们每日坚持操练、运动，高呼中华民族万岁，抗战必胜。1941年4月24日，年仅36岁的谢晋元不幸被汪伪汉奸收买的叛徒刺杀，含恨离世。消息传出，举国震惊。上海各界30万人前往孤军营吊唁。毛泽东在1938年10月12日所做的《论新阶段报告》中，盛赞800壮士是英勇抗战、为国捐躯的民族革命典型。今天，四行仓库依然屹立在苏州河畔，时刻警醒后人不忘历史，铭记英雄。近日，受持续强降雨影响，内蒙古呼和浩特包头多地发生洪涝灾害，部分地区道路无法通行。北部战区陆航某部紧急派出直升机前往包头市土默特右旗双龙镇执行物资投送任务。截至目前，任务机组已先后飞行17架次，
运输超25吨生活物资。今天，北京市密云区人武部再次组织民兵前往受灾较重的大城子镇下栅子村，在大型机械无法展开的狭窄区域进行清淤、清理街道。连日来，先后有1.1万余名民兵投入防汛救灾和灾后恢复重建任务。冲击入海，泛水边波，火力全开。东南某海域，硬骨头6连正在参加上级组织的战斗射击考核。官兵们不仅要完成限制水域驾驶，还要自主选择开火时机。富强车组密切协同，弹无虚发，发命中，让他再次蝉联装步专业神射手。考核的时候，海况不是特别好，海浪引起的车身摇晃，给射击带来不小的挑战，还要应对各种导调特情。车组成员之间的默契至关重要。我们在平时训练时就对可能出现的情况进行了细致的推演，形成充分的预案，对每个细节做好了充足准备。富强不仅是神射手，还精通指挥、通信等多个专业。回望自己考取的一个个资质，通过的一项项评定，富强说：“只有人人勇于超越自我，才能成就连队的卓越不凡。”看着身边比我基础好的战友，依然每天都在进步，都在努力。我作为6连的一员，更应该坚持到底，付出更多的时间和精力去追赶，去超越他们。不管在什么岗位，都要做到最好。在6连，大家都明白一个道理，那就是锦旗不当遮羞布，荣誉不当包袱背。谁也没有资格躺在功劳簿上睡大觉。1939年3月，硬骨头6连以14名红军战士为骨干，组建于河北雄县。在抗日战争和解放战争时期，连队转战冀中、晋绥、西北战场，善于近战格斗、刺刀拼搏，立下赫赫战功。从烽火硝烟中一路走来，硬骨头这3个字是无数前辈用生命和忠诚铸就的。所以这份荣誉对我们来说是沉甸甸的，因为它承载着牺牲与奉献，也是炽热的，因为它激励着我们永远向前冲锋。王刚从战士到连队主官，都是在硬骨头精神滋养下成长的。他懂得，一支有强烈荣誉感的军队，才能成为战无不胜的军队。虽然我在比武拿过许多第一，也获得过很多荣誉，但是也倍感压力越来越大，责任越来越重，所以时刻都不敢放松。一次放松，连队的一些好传统，也许就坚持不下来了；2次放松，硬骨头的招牌，也许就会倒在光荣铺里，再也起不来了。在6连，官兵们深知荣誉由前辈创造，每一代人都要担起向前开拓的责任。今年年初，旅队将6连作为创客工作室试点单位，主攻无人化设备应用。战士李帅主动请缨，担负起攻关任务。连队一直传承着6连面前无困难，困难面前有6连的传统。作为党员骨干，我们始终要保持冲锋的姿态，以身作则，站排头，为身边的战友做好表率。在李帅和战友的努力下，多型无人装备的功能也被一步步挖掘解锁，并在与兄弟连队比拼中拔得头筹。荣誉满身的6连是全面过硬的标杆，对于其他连队来说，能赢一次6连就是非常值得骄傲的事情。而我们就是要保持全面过硬的高标准，任何时候、任何地方、任何时间都要过硬。作为我们这一代6连人，面对荣誉，更应该有这种压倒一切敌人的狠劲，百折不挠的韧劲，坚持到底的后劲的血性胆气。这也是硬骨头精神的传承。作为6连的一个兵，任何时候都冲在最前面，挡在最前面。如果未来有战争，更要带着全连官兵拼在最前面，杀在最前面。此次航海实习，高校师生将随海军邓世昌舰航经黄海、渤海2个海区，同时参与舰艇日常勤务和见习值更。起航前，海军邓世昌舰组织地方高校师生参观了海军大连舰艇学院、一线主战舰艇和驻地周边红色教育基地，让大家更直观地感受海军建设发展。我作为地方高校学生，第一次直观地了解到海军院校从学员作风建设
到专业技能培训全链条的育人过程，也在登临参观战舰的过程中，认识到了我国海军装备发展最新现状。海军邓氏昌舰是我国自行设计建造的第一艘多功能直升机医疗训练舰，加装医疗模块后可作为医疗船使用。自1996年服役以来，累计保障学员实习2万余人次。仪式上，出入航大、寄语共情、战鹰风采、榜样分享、庄严承诺等环节，帮助新学员在入学入伍的第一时间感受飞行事业的荣光，了解空军承载的使命，立下为党奋飞、向战而行的远大志向。今年，空军还专门邀请部分高考成绩优异以及来自革命老区和少数民族地区的学员家长代表，共同乘坐运20飞机奔赴逐梦蓝天的第一站。完备的教学设施和标准的训练生活环境，让他们对孩子们的军校生活充满期待。然后能陪孩子来到了咱的这个航大里边，心情一直很波动，还没有平静。孩子来到这里，然后呢，知识的海洋里，好好学习，能成就自己的梦想。我现在就是在这次训练营的轻武器训练场，我身后的这些同学们呢，正在教官的示范下反复练习狙枪、瞄准、击发等动作要领。这次训练营像这样让同学们与军营零距离接触的科目还有很多，可以说是做到了战味儿和趣味的结合。通过训练呢，能够让同学们在拼搏中理解军人的担当，在硝烟中读懂军味的分量。训练时间短，但考核标准却没有降。为了更好提高训练的效果，教员们这次专门引入了激光瞄准检查器，让靶场预演更加精准。而这份藏在科技里的用心，让每一次瞄准都有反馈，每个动作都能得到优化。尽量的把一些军用的专业术语变成通俗的、易懂的，同学们能够接受的一些语言来给他们讲解。当然，这里边呢，我们也会介绍一些类似于什么弹道高啊、我们的瞄准点啦、弹着点啦这些专业名词，同学们学习的积极性都非常高。从课堂讲解到场地保障，从技能传授到生活关怀，训练营用全方位的准备为同学们搭建起成长平台。我们也安排了一些岗位见习嘛，就是让他们能够真正的了解海军，尤其是舰艇部队的海上的训练工作和生活。烈日下的坚持换来了看得见的蜕变，汗水浸透的迷彩服里藏着悄然生长的力量。青春在军营中磨砺，也一点点沉淀出军人般的担当和力量。现在他们看到了军人身上的一个精气神和作风素质，他会想着说，我要像一名优秀的军人这么靠齐，有困难我们就咬牙。我们也希望在这10几天的生活里，能够让他们真正的体会到军营的生活，让他们爱上海军蓝，爱上浪花白。在和教官的相处中，感受到了军人的保家卫国的不容易，这让他们对国家和军队的感情更深，也让他们更直观地认识到国家安全的重要性，从而深化对国家军队的认同感，也会为未来可能投身军营、适应部队生活做好铺垫。在阿尔泰山深处的红山嘴口岸，清华大学师生一行聆听了边防官兵的戍边故事。一张张老照片和一件件被岁月浸润的老物件，诉说着官兵大雪封山困不倒、艰苦巡逻难不倒、黄金宝石打不倒的3不倒精神。行走在祖国的边防线上，官兵们的牺牲和奉献带给清华学子一次次感动。当我们手拉着手在呼啸的山峰中、崎岖的山路上艰难前行时，我深切感受到将士们为国戍边的艰辛危险。当我们高唱军歌，看着5星红旗迎风飘扬时，我深深地体会到理想信念的力量。这些都是我终生难忘的场景。在小白杨爱国主义教育基地，师生们齐唱歌曲《小白杨》，感悟扎根边防、蓬勃向上的小白杨精神。扎根边防，蓬勃向上，我想就是靠着这种精神，一茬茬官兵像小白杨一样扎根在这个寸草不生的地方，为祖国、为人民守护边关。这些天，看着同学们从最初的好奇、紧张，到后来主动跟着官兵们体验队内训练、武器操作，听老班长讲
戍边故事时眼里泛起的泪光，在建碑前重温入党入团誓词时的庄严，我们能清晰地感受到国防教育的种子正在他们心里生根发芽。在7天的实践活动中，师生们拿出纸笔，举起相机，记录下边关的风景，在体验和感悟中读懂边防军人的使命和责任。这次实践让我深受震撼，用脚步丈量边疆，我才真正理解了一生只做一件事，我为祖国守边防的分量。这份责任、奉献、忠诚与坚韧，激励着我们脚踏实地、潜心钻研，为祖国建设贡献更多力量。希望通过这样的活动，让莘莘学子们近距离触摸国防，感悟忠诚，厚知情和，把个人理想融入国家发展大局，把爱国情、强国志、报国行统一起来，努力做国家安全的坚定维护者，国防建设的积极参与者。